好来，乡亲啊，继续要来看这个日月潭。日月潭的海拔748公尺悬，四面拢是山，水气充足。只要东北季风有够强，冷空气通过，都会形成云瀑，甲规座的山头拢甲包起来。加上这个湖面上的游艇伫个云雾当中来冲浪，形成一幅真水的景象，敢若是仙境同款。 南投日月潭大王秘书是披一领白色的小游艇，伫其中温柔佮梦幻。日月潭边仔拢是山，嘛或者云雾包围掉咧，云雾流动变成云瀑。秘书是像个故事内面的仙境同款。日月潭寒天的美景，和游客甲在地人拢有法度欣赏到，经过真地人专工去翕相。 我这很少看得到，因为它就是高低温差很多的时候才会出现。如果游客来到日月潭有看到浓雾，千万不要灰心，隔了半个小时之后，它雾又会散了，它的美就是在这里。日月潭海拔748公尺，无算真悬，是安怎到寒天的时会出现这款美丽景象？地形的关系哈，空气在受地形抬升之后啊，到一定的高度会凝结成雨，过了山头之后，会顺着山坡再往下，把这个已经凝结成水汽的云一起往下带。 原来日月潭的地理位置较特殊，四面拢是山，水气充足，加上东北季风若较透的时，冷空气通过，就会出现云瀑的美景，和寒天时的日月潭搁较水。